今天来开日本电车扭蛋，第一个是 JR 山手线音效，共有6款。抽到新宿站，可当吊饰，可换电池，附带一个车站吊牌，来听听音效果。第二个是 JR 电车门，共有5款。开到一个山手线电车门，正反面都真实还原，跟山手线发车音效摆在一起，很适合。下一个是电车座位，共有4款。天啊，配件好多！ A few moments later， 终于拼好啦！来看一下细节，电车吊环的部分可随意移动，绿色座椅的触感有点像是短绒毛的感觉，质感很不错。放等待中系列公仔刚刚好。今天的电车扭蛋你觉得如何？欢迎留言订阅，一日一扭，明天见哦，拜。